大家好，我是宋伟明。上期呢，我们谈到了咳嗽的外感的症状，尤其以外感风寒为主，我们进行这个中医的针灸简便治疗。我们今天谈一谈呢，咳嗽内伤的这个针灸的个简便治疗方法。那么咳嗽呢，外感内伤，内伤呢又分比较细。我们今天主要是谈痰湿型的，还有呢我们的这个肝火上炎的，还有这个肾虚的，因为那些东西呢治疗起来呢比较漫长。这个痰湿的呢，在我们这个中医针灸当中啊，治疗痰湿咳嗽的效果还是不错的。所以呢，我们只是选择我们治疗效果显著的，咱们简便易学的一些方法，教给大家。那么咳嗽，我们上去谈了，还是别管是内伤外感也好，还是以它为主症，也就是痰湿型的咳嗽，我们咳声重，咳嗽声音很重，它跟外感的不一样，它清凉，它这个咳声重，而且重浊不轻，很难咳出那种感觉来。痰呢，痰多，粘稠，痰多而粘，不易咳出，这是我们这个痰湿型我们的一个主要症状。或者是时间长了以后，痰呢可以逐渐的变成稀薄痰，变成稀痰，这就是在后期的话，量呢可以逐渐的增多，就痰的量逐渐的增多。有的呢色呢是白的，或者是黄的，或者是黄白相加的，痰量肯定是多的。在这种情况下，咳声重浊，不易咳出，晨起比较重。早晨起来一起床，声音就咳嗽比较重，而且痰量比较多。在这时候，由于在我们夜间嘛，我们熟睡的过程当中，我们的呼吸道、我们的粘液都聚集在我们的支气管当中，这个处于晨起重，而且痰量多，就这种情况。这主要是以我们痰湿的为主。如果到了我们经过治疗以后呢，痰量就是咳痰就容易了。也就是说，在我们经常我给门诊当中，在治疗咳嗽和咳痰，或者是我们下边讲哮喘的时候，说宋大夫，为什么你治疗以后，以前我痰特别少，现在痰越来越多呢？我说这是好事。为什么？痰是什么？是我们体内当中的异物。异物也就是我们俗称老百姓说脏东西，我们都给它清出来了。也就是说，我们俗称的是脾为生痰之源，肺为储痰之器，也就是我们中医所说的肺跟痰源一样，把这脏东西我们全倒出来，你痰量越多，就咳痰越多，证明你的治疗才有效果呢。这是我们治疗咳嗽或者咳痰或者哮喘这几个病，虽然它的以一个为主，但是它很多的疾病的病因病机在中医当中都是比较相似的，但是呢表现不同，所以我们再分开来治。但是呢，只要是我们经过治疗以后，痰量越来越多，也就咳个2-3天以后，基本上我们把我们体内的一些个我们叫顽痰是吗？还有宿痰，就长时间体内的痰全部排出来，我们的症状才明显的缓解。这是我们治疗咳嗽的一个根本的原因。那么治疗原则是什么呢？首先就是健脾化痰嘛，痰嘛，在我们肠胃间嘛，健脾化痰，清肺利咽祛湿，这是我们的治疗原则。那么我们一说
用我们的什么穴位呢？首先还是我们上谈的肺腧啊，是吧？脾腧啊。但这几个穴位呢，也是内脏，我不建议大家。我给大家谈的就是丰隆。丰隆这个穴位以化痰为主，也就是在我们的下肢，再加上合谷穴，这是简便的治疗方法，可以，尤其这个丰隆，有效的缓解我们的咳痰，这个痰量多这个症状。合谷呢，来跟我们的这个肺经啊，这个阳明经啊，这个大肠经啊是相表里的，来也是改善健脾的这个功能。所以这两个穴位可以有效的缓解我们的痰湿型的咳嗽痰量多这种情况。这个不能说我今天扎上马上就缓解，也一个过程，对吧？如何去预防它呢？就痰湿型的咳嗽，我们如何去预防它呢？首先我们要健脾，不能伤及我们的脾胃，也就是我们的饮食啊等等一些情况。如果是刚才说了这种痰湿了，有的还会出现什么呢？脘腹的纳呆，或者是呢腹胀等症状。典型的是脾虚，对不对？脾为生痰之源，这个肺为储痰之器，这就是我们说的，有可能兼是一些肠胃的消化功能的不良。所以呢，取这两个穴位，效果非常。如果愿意的话，加个足三里也可以，都可以有效的改善它。预防它就是健脾，首先是改善我们的肠道的一个功能，是吧？健脾祛湿，而且呢，尽量的我们增加我们一些肠道的就菌群，一般的菌群失调所造成的嘛，是吧？菌群的一个功能。其他的呢就没有什么可预防的了，这个因为是内伤型的，根据我们的运化功能失调所造成的，所以呢，还是我们以健脾为主。好了，由于时间关系呢，我们就谈到这里，谢谢大家的观看，再见。